烈日炎炎，海边有你超甜呐！又来赶海了，刚一下来就发现一只恐龙蛋，你看看，这个是一种贝类海鲜，带走。哇，一只螃蟹躲在石头底下乘凉呢，嘿嘿，还吐泡泡呢，收走。哇，这毛汉子一只哈，这个带回家炒个小尖椒吃啊，不香吗？嘿嘿，也带走吧。哇，这一只猫眼螺，你看看，这舌头都缩进去了都。哇塞，这也带走吧。哇，挺漂亮的哈。一只小蜗牛，看看站在石头上面，哇，站得还挺紧呢，嘿嘿，回家吃个烧烤是可以的。这个，哇，这有只八爪鱼，我去，有半斤重吧都，挺大个的哈，挺帅气的，收走。呵呵呵呵。哇，这个天哪，这是个啥呀？乍一看挺吓人的哈，谁把这个一只靴子扔这边？喜欢大海的帮忙点个小红心，看我直播喽。